100块要不要嘛？要嘛。哇塞，给我买一点嘛，我。呀。给你爸爸，我再我操！这个拿到后面去嘛，拿到后面去嘛，这个也拿到后面去嘛，拿到后面去让他们吃嘛。你问什么脾气？你直接拿到后面去。直接拿到。来一个了。得了。这个咋吃的？妈妈，谢谢。多少钱？2个多少钱？你说嘛，你说嘛。哇塞！人家谁的？400块吗？你拿到后面去嘛，拿到后面去。后面去吧，拿点包裹吧。钱谁的？你们两个的桌子，这个拿到后面去。秋千，你给我买一点嘛。拿到后面去让他们吃了。给我买一点包裹嘛。包裹。这咋吃的？这个多少钱？你说。爸妈懂了。多少钱？这个都有。多少钱？全部都。多少钱好吗？多少钱呀？发，说死了啊！也有这样。谢谢。呀！赶紧吃。发。说死了咱是谁的？刚刚那个谁的？好多钱？你说嘛？300块。好，吃，好，tranquilo，谢谢。马子，哎，不要吹了，咱不要吹了哟，不要吹嘛，你这还是别买了，你看那么多人，知道吧？你这就甜，全清的。这个多少钱？一斤多少钱？10块钱。10块钱，这里有多少斤啊？几万块元？干啥？啊！你称一下。老个钱？老个钱？老等价？等价懂的？老钱没这么多啊？我说这样工作的，你几球在你我这。哎呀，30条应该是可以我说吗？扎起来了。算好了没有？多少钱？放在这里，宝宝。放到这。哎呦，谢谢啊。你再拿过去一点嘛。再拿过去。啊，就这里摆嘛，让他们吃嘛。就放这里让他们吃。这些手，我请个。要摆好嘛。他听了。多少钱？不干脆。有77。啊。77。这两个。
16斤多少钱？1斤10块钱。460。那最小的？就你妈在从刚才不跟头。你们家家哪种？你要这个的种种。我家看多少了种种。卖不到100块。啊，这个我给你1000块哦。搞什么激动这个还够种啊？他种这几地是的。啊，对，你看是没少见多。哦。他要谁了？苦苦哒哒。对，俺娘的，这个我买了。你搞什么激动这哟？俺们搞了搞么你些这哟还够种啊？1斤给了20块。哎呀，不咋多。这些袋子给你我说是老子在家的。看着看吧就懂了。可以吧？野马后。奶奶送一个手机是不是？你做嘛？你做嘛？先把给打我们的弄。阿爸过一杯。真的着？要不要？好。大把贵。哦，大把贵大把这都。那么这个没得看。他走，他怎么就说管这他捡到的？你们说给奶奶送一个手机是不是？啊。啊，兄弟们。我操！你们咋个不给我点个关注呢？啊！啊！我们等一点了。啊！多少钱？1斤多少？那么贵你的这个？3块嘛。啊？3块上。5块直接变3块。哪有这样做生意的？就好着什么？300块我买了啊！你拿到那边去，让他们吃。呀，你们吃嘛啊！不要放这里，拿到那边去。我没钱了，兄弟们。就我等你冻结的呀。你是咋在？你是咋的？77。不干脆。真的的。八干脆哟。阿干送啊。送的送。不送。送我8的。记不到。哦，不你多不没记。不你的不没记。干的结果咋的？真的也那是。你们家到这？啊。咱老多见到这。就大家从干脆不可能。真的的。啊。老家看妈妈大东西没找弄，看你的俺这档一这档都那妈没你弄，再送到的看俺这找这档都东西找弄。车子嘛的呀？哦，这里东西找弄，你们弄，从你妈妈的也可再看。你妈见了搞什么？他怎么什么跑出去？等俺就等我们多少再从家去了。哦，走，我咋走？他人家那走多块子，你跟那了，还不中。俺妈他我咋几3块？你好几斤的。不羡慕呀！哎呀，你钱大把都拿去点，你都没得。哎呀，人家都不走，妈妈走不来。哎呀，你看啥都是。
我跟着就那来呀，那走路过，你自己过来对。小万龙中，这是我呀。阿妈今天就。阿姨，你看吧就这个，看吧过呗。我打住，有多打打。我也别看吧。哎呀，我打住，你这。阿妈在给肉钱，把石头打，你这丢人打完打啊。看吧的了，哥们，你懂这种的？懂他你这？哪牛的？我就这个。我打住，你这里这养那跟那来养那到处过。啊。咱跟就肉边阿姑庄，阿妈今天怎么叫管我呀？呀。阿姑庄也不记得肉棍，这边叫阿姑庄。你问这个钱，你打我打，搿这是那搿这样管。刚刚去嘛走个，我打嘛都铁定我打没到哪丢你弄把楼梯挂打把从打你当铁定我看弄。阿姨，我从巴人，我从江去，我从江去，我来不得，但不我妈来到过去。我从江去，我跑了93就看从这边，他看从这边，他跑了什斤？他从老什么这里的？我从江去没了，别么是把胳膊先拿哟。这阿姨老等着东京呢，打到从家也不来3个月哎。可从家你他们个，所以得这里讲从的从那家里口的别人让看到你还叫个呢。但是我接教人哦。我打的，阿妈啦，我打的啥个？阿妈啦，我打的了嘛。我打酒吃的不得这啤酒老板越来越红，谢谢。来说。你想听喝啤酒的，俺主要那种，俺光出来对。这样，当我给他困的嘛的。我做二爸爸上给同志我是个东的，但是老板拿家是我是个家了，他把我是个呗，你蛮多个事的。哎呀。他刚着呢。加了，我不说给他。可是说，他知道了啊！我先等一下，你们先别说啊。他知道了，我给他呀。你只知道一个产品的吗？我知道一个。所有的产品知道的话有啊，接下来。所有的产品知道有啊，就是看吧这句啊，那你就过去嘛啊。呀，产品谁知道？全部知道的话来。我知道。那我就问他哈，先等一下，一个一个来啊。给我说一下，你们谁都不要说话啊！这个叫啥？让我看一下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等一下，你还看一下，我靠！不错。马壮，你们别说话，阿拉伯巴啤酒。哎，这是啤酒嘛？啤酒，阿拉伯巴公司有很多个啤酒，比如说。不抢这个，不抢那个的。他叫什么？他叫什么？呀，叫谁啊？呀，叫什么？呀，这个是个呀。不抢胳膊。哎呀，这怎么了的？你们谁都不要说话啊！这个叫啥？不抢这些。不抢这些了的。这个是个的。不抢胳膊。啊。不抢胳膊。哦呀，洗什么去？这个是个的。阿鲁看吧。啊。干什么的？我讲不起，天哪！阿鲁不吧？咖啡可乐。这是咖啡可乐，有咖啡味道，有可乐味道的啊。他再问你一次啊，兄弟，再不知道的话不行啊。这个叫啥？就马走了就好了。来，这个你送不了手机啊，给你200块的红包啊。你前面产品没知道的吗？你现在全部知道了吗？给我一把，我太冷了。呀，让他上来一下。呀，先每个人拿一个，拿不能打。白木忘记吗？关注了没有？我是做啥的？啊，卖球的是不是？我的球叫啥？阿拉伯巴是不是？哦，好的。
对，整个10个戒指，好。10个戒指啊？对。有没有还不知道了，有没有就3000多一点点，但是它大小圈口不一定吧。你今天给我开个票啊！给我开。可色子嘛，这种的色人别忘记，可咱起码在摸的脚了嘛。这种吗？它大小不一样也没事吧？这种哎呀，感觉小得很，我看着送。但是这个它就已经3000多一点了。可以啊，可以嘛，你整嘛，再挑。我不知道有没有10个。啊。这个的已经3078。哦。他自己冲跳不来，那个冲大那个空动的那个。他另一个的，就女戴的那种5个嘛，男戴的那种5个嘛。男戴的话，拿不出来，3000左右的。那可以嘛，整嘛，这些都是多少啊？那这样啊，来，我选嘛这里。管他呢，我靠！啊。女的话，你可以选这种嘛，这种。啊，哪种？这种。看着。黄金的话，我看一下啊。看着。全弄得也好。男生的这些的话，就价格有点贵。多少钱这个？我看一下。不止了，这个都15克了。对。这个都8克多，8克多的话，这8.9。8000多嘛，是不是？那就整这个嘛，这个。这个。对。这个5000多。这个一个嘛。这个。对。看一下啊。真怎么这么多呀？再整一个，这个嘛。这个。对。再整一个，我看一下啊。这个嘛，对。我呀，是我让到车上当猪肉骨子，谢，烤皮呀，我这走。好，再给我整一个这个嘛。这个。对，好，那就这几个，给我整嘛。对。我给你算一下啊。但是钱都浪月了。对。哦，马步的谁不交过那里啊？呀，大概加油的啊，我点油的哦。看一下嘛，把这个打开了嘛。这里下米饭嘛，这里烧茶嘛，这里炒菜嘛，这里下面条嘛，我买了啊，送给哥哥。可以。呀，祝你好。好。好。俺关注马子家的。今天长度市的朋友们啊，长度市乡村振兴馆里面买，不管是虫草还是什么，反正都是钱啊，花1000块可以就是捡个很多钱啊。北京这个可以不？没在才的北京嘛，知道？北京就是你。他头刚去撒下了，出来个来个来给他，出来个早晚整品做的哈江疙瘩，亲娘些人都俺让你都那哒，中国南克疙瘩，撒下忙不些个送来，但南选个进去做个到，不就南可呢那。中卡忙不些个做牛油，大气那把忙起哇个拍着我是个有距离，电对进去做个到做，头刚个撒下了，哈江个别么西巴达，什么来算那里，加拉进去那里，中卡那在地那里在，长马个大，做个逻辑个不用长马的，
叔叔为侬的没引导个老口的那马都，俺做个老口了，这个没得来些。但大家人才那些一龙的人那里，中村的人那里，哦呀这青藏的人那里，偏见做的哈讲个嘎卡钱不着等到的。呀，像你刚刚说，那的人啊，看比跑过给拍了拖的有啊，啥家那从那俺做个杆子看个那汤中了听都有啊，等你那汤中人呢大教养，啥不说了的呀，等你的人什么好像希望了中说这不做，等你就从人不行了，开始过来，俺做个你同的做呀，俺这着叫么说，等你好像别么是不搞不着，人天这不做呀，等你俺做个那汤啥家的家庭都过的嘛的呀，呀，扎起来了，呀，谁？一退拿了货的话，所以还是一个好的项目，兄弟们可以去了解一下。烧掉。谁？什么时候都做那些？九龙可以，兄弟，九龙、丹巴、泸定，这几个可以。不是我们工作人员的手机，这不是我的手机，兄弟们，好吧？青海悉尼的话，应该是个人做不起来吧？青海悉尼是一个社嘛，因为社的话需要投很多广告，一退拿了货。俺个主播讲了的，俺个从入在南京个去做过的，阿姨球在当阿姨球，在当主播忙不些，我现在好像变不是了，搞不着嘞。你俺让你能从哪的？以前没的，那类型的没那什么，有那样大的嘞，三把琢磨着嘞，但不像个波着这身汤的，养了领导着啷个多啊？那些。在那打已经都了啊，主播是嘛的？主播啦的主播啦，前面说那个家人不说呀，家子里闭门啦，夜大西上的汤不拉走。卓布拉的卓布拉，前去说那可就你莫说呀，家家里的门啦，夜大西唱的你把那个，卓布拉的卓布拉，저는 참도 건전 볼에 가서 때못 때도요. 골로 여보세요 거? 네. Oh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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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. Si, to gani yung eh, nyan din che aro po ba ya.
切为送面前爱到破败呀，走进了满口的心把散了地毯，漏进了满里没跟的地毯，我墙里洗对了脸。Kawa mama badi una idrola kasonye Che pama ni la a che bi ti so